是的，我现在来到新竹尖石乡的梅花部落，来到这边呢，要给我们当地小朋友一个大大的惊喜。小朋友们，开动啊！而且你看他们芬兰的吸管还蛮……真的蛮……不是这个颜色，然后这是肉桂棒，这个是肉桂棒，肉桂棒。伯里收到伯里啊！我们要我的礼物，浓化的奶油也要把它涂上来。哦，完全没有洋烧味，而且那个马告的味道好香。